各位旅客您好，为了飞机正常运作，请将其他电子产品关闭。还有记得聆听我的导览，大家好好享受这趟旅程吧。大家好，欢迎收看 Play Go Go Go， 我是机长伟明，我是空服员莎娜。不是莎娜吗？我要跳机了，不录了，自己录。不要走啊啊啊啊！欸，今天要带你去个厉害的地方，错过很可惜哦。好啦，开玩笑的，快点带我们去吧。今天要去哪里玩？今天我们要去记忆体景点威刚、望红还有华邦店。我一定要表扬一下威刚，它是全国第一包机去打疫苗，欸，太暖了吧！跟我一样暖。我也要买威刚，但机长他怎么一根涨停又回来了？是不是遇到乱流了？来听我导览就知道。好，那我们在今天进入记忆体景点之前呢，我们先来讲一下电脑的架构。现在当代的电脑架构呢，其实叫做 Von Neumann 架构，它是全世界唯一一个造出来的数学模型，而且是成功被实作出来的。我知道它就是从十进制改成二进制，对不对？欸，你好聪明哦。对，因为我们一般呢，在我们人类社会当中在使用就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嘛，那在电脑的世界里面其实就是零跟一而已。那这个东西是 Von Neumann 的第一个架构。那第二个架构其实就是呢，我们在使用的电脑它要执行的那个程式呢，是要先放到记忆体里面，然后再抓出来使用。以前的电脑不是哦，以前的电脑是你要把它全部排好，然后你按下去以后啪一次跑完。但是在 Von Neumann 架构之下并不是。那你知道 Von Neumann 是谁吗？不知道。你跟他不熟对不对？但其实我跟他蛮熟的。Von Neumann 呢，他其实不只是在电子科学这方面有很大的一个贡献，他其实是赛局理论之父。其实我在台大跟上海交大那边念书的时候，我都有修过博弈论，那台湾叫赛局理论。那你知道第一个因为赛局理论得到诺贝尔奖是谁吗？不知道，你又不知道，是 John Nash。 反正我们这个都是题外话，那重点就是 Von Neumann 真的非常厉害。好，那我们今天呢要回过头来讲一下记忆体是什么东西。我相信有很多乘客一定都听过什么 SRAM 啊、DRAM 啊、ROM 啊、Flash 啊，而且 Flash 还分成 NAND Flash 跟 NOR Flash， 但是大家一定搞不清楚这是什么东西。首先呢，我们今天把电脑中的储存单元就是记忆体把它分开来，它呢有所谓的容量比较大，还有它的执行速度比较快跟比较慢。那从快到慢呢，分别是暂存器、快取跟主记忆体还有硬碟。那因为我们说过了呢，电脑要执行的时候，它是要从硬碟，就是这些记忆体里面抓它要执行的程序出来。那我们的这些记忆体的单元就把它分成挥发性跟非挥发性。挥发性指的呢，就是你今天电源只要一关掉，啪，那这些资料就会不见。那什么东西是挥发性呢？就是暂存器，暂存器在 CPU 里面。那还有所谓的快取，快取就是 SRAM 跟 DRAM 这些东西呢，它是属于挥发性的，电脑一关掉什么都没了。那还有大家常用的像是硬碟啊、随身碟啊这些储存单元，它其实是属于非挥发性的。那非挥发性的里面呢，又分成是 ROM 跟 Flash， Flash 就是快闪记忆体。所以说这个地方呢，大家可以分清楚说到底记忆体是什么东西，因为我们接下来呢要带大家导览的地方每一个景点他们做的产品都不一样。首先呢，我们带来大家看的景点是什么呢？是华邦店跟望红这两间呢，其实他们生产的结构比较像一点，他们主要呢都有 NOR Flash。 那 NOR Flash 这个东西目前是处于一个向上周期的，它用在的产品是什么？工业呢跟自驾车这部分的供需其实非常吃紧。尤其大家要注意到什么呢？望红它的 ROM它占了任天堂供应的八成，意思是说你买十台的 Switch 里面大概有八台的 Switch 的 ROM 是由望红供应的。再来呢，任天堂其实也是望红的第一大客户，光是这一个客户就贡献了它 37% 的营收。再来我们看一下威刚，威刚今年第一季的 EPS 高达 2.94， 创14季的新高，这是非常非常惊人的。我们认为呢，威刚在今年呢它的收益是有望翻倍的。那我们呢在这三个景点里面呢的详细资料已经帮大家整理好了，可以看一下旁边，如果有兴趣的乘客的话呢可以暂停看一下。这景点太狂了吧。来，你说你有买威刚，我们来抽考一下威刚的硬碟它是属于记忆体的哪一种。最怕空气突然安静，不知道。你还没在听，把你回去复习。记忆体是属于 NAND Flash。 好啦，那我们讲那么多，下一台让你选了。我想要战斗机。麦脑，没有战斗机。后置上。
好啦，不闹了，我们来搭火箭吧。要飞去哪里呢？今天的火箭呢，会带大家经过国巨跟华新科。哎，是被动元件景点哎。现在市场需求啊强劲，要搭上电子旺季，题材不断，有没有机会一路旺到年底啊？首先呢，电子元件分成两种，一种就是主动跟被动，差别在于他们需不需要电源驱动。那再来，被动元件又可以分成电阻、电容跟电感。这三大被动元件里面呢，其实是以电容的市场规模最大哦。那电容呢，它又可以分成陶瓷电容、铝质电容跟氮质电容。目前最热门的 MLCC 其实就是基层陶瓷电容。那我们看到国巨呢，它其实是被动元件的龙头厂，晶片电阻的产能是全球第一名，市占率高达 34%， 也就是全球有三分之一都是由国巨来做的。那 MLCC 这个产品呢，也占了它差不多三成左右的产能。这些被动元件最主要是用在电脑啊、手机啊、车用电子。那我们知道过去一两年呢，其实被动元件它一直在做去化库存，所以到现在这个时间点，被动元件是处于一个补库存的阶段哦。那 5G 呢，它其实对于被动元件的需求是加倍的，所以我们认为2021年的被动元件的需求仍然会维持非常非常强劲。再来是华新科，华新科呢 MLCC 呢其实占它的营收 54%， 它也是国内第二大的被动元件厂，它属于是华新力华集团。目前华新科在 MLCC 全球市占率大约是 14%。 那车用市场它其实跟国巨不太一样，因为国巨呢它是专注于欧美市场，那华新科呢其实是专注于日本市场。目前华新科的产能架动率已经接近满载哦。那我们接下来看好了 5G 的趋势将会让它的获利有所成长，尤其是在被动元件涨价的这个题材会逐渐发酵，我们可以让各位乘客逢低布局。哇，这个景点也太厉害了吧，先让我打个卡。我带的景点一定都赞赞呢。再来老样子，亮出你的法宝吧。是的，各位旅客，让我们一起出发吧。这次的秘密星球是哪里？这次的秘密星球呢，这个产业其实是未来的一个趋势产业，但这个产业其实是需要政府的政策去支持的，因为我们知道嘛，这些新的产业他们要萌芽的时候都需要有人在后面当后盾。那我们观察到了这一个秘密星球呢，它的营收已经创了近两年的新高哦。想象力是股价的超能力。想要知道秘密星球在哪吗？赶快加入机长的 LINE 跟 Telegram。 Go Go Go， 我们下次见，拜拜。